大家好，我是绿猫猫，欢迎来到绿猫猫的沉浸式故事馆。今天要带来2段故事哦。你有没有过这种经验？半夜经过医院时，会不自觉放慢脚步，不敢往里面看，好像只要多看一眼，就会看到一些不该看到的存在。今天的故事就发生在我住院的那几晚，一间老医院，一个病房，还有夜里忽远忽近的音乐声。我是个上班族，前阵子突然胸口闷痛，心跳忽快忽慢，医生说是自律神经失调，要我住院观察几天。那家医院不大，在老社区边缘，设备老旧，灯光昏暗，住进去第1个晚上，我就觉得气氛怪怪的。我被安排在3楼的单人病房，刚躺上床就听到隔壁那侧隐约传来的音乐声，像是某种音乐盒，一段简单又缓慢的旋律。我以为是哪位病患带了音乐盒，就没有多想。接着护士来帮我打点滴时，我顺口问了，小姐啊，那个隔壁房有人吗？我有听到音乐声耶。她愣了一下，笑说：哈哈哈，没有啊，隔壁是空床啦。我也笑了。那有没有可能是哪个小孩带来的玩具啊？她又笑着说：哎呀，我们这层没有小孩子的病房啦。我也没有多想，毕竟医院嘛，开放空间，本来就有各式各样的声音。但接下来的几天，每到半夜，那段旋律就会出现，有时从走廊传来，有时像是从浴室冒出来。到了第3晚，我睡不太着，凌晨1点，我去走廊倒水，整层楼的病房灯都暗了，只剩走廊尽头的夜灯还亮着。我低着头装水时，余光不小心让我瞄到走廊尽头有个小女孩站在那边。她穿着一件很旧很旧的病服，低着头，发丝贴在脸上，让我看不到她的五官。我吓了一跳，水都洒出来了。再抬头看一下，她就消失了。我吓得快步回到病房，心跳加快，但还没等我关上门的时候，病房里的电视啪啦的一声打开了，画面是雪花，没有讯号的，但音量越来越大声，像是要掩盖掉什么其他的声音一样。我冲上前关掉电视，转身时发现病房的门已经自己合上了。我开始怀疑自己是不是因为药物而产生了幻觉，或是我真的太累了。接着我在半梦半醒之间被一阵脚步声吵醒，那是赤脚踩在地板上的声音，从走道走进病房，最后停在床边。我睁开眼睛一看，只看到病房里空无一人，但门口处多了一双双小小的脚印，湿湿的，一直延伸到我的床边。我全身开始发冷，赶快按下呼叫铃。护士赶来时，我急着问他说：你刚刚有没有看到那个什么东西啊？他脸色特变，没有多说什么，只是说了：哎呀，你先休息啦，我帮你安排换房啦。但他转身离开时，我听到他对另外一个护士说：哎呀，又是这间呢，哎呀。我不敢问什么，也不知道为什么他的口头禅是哎呀。当天早上就换到了2楼的新房间。我本以为这样就结束了，但没想到那才是开始。那天是周6，我姐姐带我外甥女来看我，小女孩才5岁，活泼可爱。她在窗边玩着，在玻璃上画下一个拄着拐杖的老人。接着忽然问我：舅舅啊，舅舅，你们这边有唱歌的阿嬷耶。我一愣，什么阿嬷啊？她就在走廊上唱歌啊。我没有当作一回事，只是笑笑的摸摸她可爱的小脑袋。那天晚上，我再次听到了音乐，但这次不是音乐盒了，
而是一段像是老人轻声哼唱的旋律，断断续续的在病房外飘着。我鼓起勇气拉开门，走廊上空无一人，但转角处的反光玻璃上却映出了一个身影。一位老奶奶坐在轮椅上，抱着一个像是空气般的小女孩，轻轻地晃着。我开始全身发麻，退回房间，关上门，把所有灯都打开。当晚我彻夜未眠。隔天一早，我马上请医生帮我办出院。1周后，我从新闻上看到那间医院即将关闭整修，因为1楼火灾导致管线老化。报道中提到，3年前有对祖孙在那间病房因插座走火而过世。祖母为了不让孙女哭，生前每天都用音乐盒和歌声哄她入睡。在那一瞬间，我全明白了，那些声音、那些脚印，还有那些短暂的出现，全是因为那位老奶奶还没离开，她还守着那个病房，还有她无法救下的小孙女。上一个故事里，我们见证了一段缠绕于亲情与遗憾的过往。接下来这个故事是一位夜班行政人员的亲身经历，让我们继续听下去。我是急诊室的行政夜班，负责处理医院半夜的报到与病历登记。通常凌晨1、2点之后吧，人会变得很少，偶尔会有车祸或突发状况。其他时间就是我一个人坐在柜台。这件事情发生在某个周五的凌晨。那晚值班医生没来，我被叫去代班临时处理登记流程。凌晨1点17分，一位老太太推着轮椅进来，坐在轮椅上的是一位戴着氧气面罩的中年男子，看起来十分虚弱，但他的眼睛是张开的，一直看着天花板。我站起来迎接他们，老太太用很轻很轻的声音说：“你好啊，这是我儿子啊，他喘得厉害，需要急诊。”我看了一眼登记簿，然后问他：“请问他的身份证件在哪里啊？”老太太摇摇头说：“没有带啊。能不能先让他看医生啊？”我心里虽然觉得奇怪，但也看得出来他十分着急，就先帮他们送进观察室，再请医生做处理。问题是，我们那晚根本没有任何医生或护理人员有登记或是接触过他们。后来我回去查，也找不到这2个人有挂号记录，病历完全是空白的。更诡异的是，从那晚之后，每个深夜大约1点半，门口的监视器就会拍到一个模糊的身影，停在急诊室门前，几秒钟后就消失。清洁阿姨还说，几次夜里清厕所都会听到观察室有人在喘气的声音，但一打开门，房间却是空的。我开始变得神经兮兮，甚至怀疑自己当晚是不是看错。隔周的某一天，后勤单位请我帮忙整理废弃的纸本病历资料，这些都是还没数位化的旧病历。我翻到其中一本看起来年代久远的病历，上面有个熟悉的照片，那张脸我记得非常清楚，是那晚坐在轮椅上的男人。病历显示，患者王志豪，男，45岁，死因急性气喘引起呼吸衰竭，死亡时间2007年凌晨1点17分。我当场愣住，时间、样貌，甚至喘息的症状都一模一样。我开始疯狂搜寻那天的报道记录，但完全找不到任何电子资料。回放监视器，画面却停在1点17分，整整过了3分钟，监视器才恢复正常。隔天晚上，我坐在柜台，听见门自动打开的声音，我吓得回头，只见急诊室的玻璃门缓缓合上，地板上多出了一串轮椅的轮痕，一直延伸到观察室门口。我已经记不得后来我是怎么撑到天亮的。
有一次回医院办保险文件的时候，我不小心从医护人员的闲聊中听到，观察室最近的灯又坏啦，是不是那个王志豪又来做作啦？他们笑得好自然，好天真，好像那个根本不是秘密一样。故事结束，你相信吗？有些病人可能只是回来看看，但如果你是值夜班的医护人员，你会不会怕怕呢？留言告诉我哦，拜拜。